品必须拥有名字。就我吧，可以说是一个不要脸的人，经常因为测评而毁容，拿自己的脸做实验是家常便饭了。但是不瞒大家说，为什么我的脸可以每次快速恢复？百植萃小绿瓶是居功至伟，红痘印、敏感泛红、晒后修复、刷酸恢复、早 C 晚 A 搭配，医美术后，任何你觉得泛红、敏感、脆弱，都可以用它来帮助你解决问题。总之，它就是那个随时临危受命，帮你修复伤口，拉着你从痛苦中解脱出来的贴身保镖，修复界的绝子。为什么它可以做到这些？因为这瓶精华的成分精简修护到极致，用到的都是高效的活性成分，而且以天然植萃为主，有母菊花、甘草、牛橄榄、积雪草，再搭配上刺激细胞活力的腺苷，还有预防色沉的 VC 衍生物，这些搭配起来都可以轻松缓解刺痛、泛红、瘙痒、敏感，还能够镇定抗炎，减少炎症性痘痘留下的红痘印，还有过敏刷酸后留下的炎症性泛红。作为一个空瓶无数的博主，我强烈建议在炎症或者肌肤泛红的开始就立刻介入使用它，效果最好。